第2阶段赛程公布了，明天第1场是我跟坎迪斯。剑法比师姐还高超许多，我跟他的实力差距到底……你看我跟你说吧，我就说赵若打不过坎迪斯，你还不相信？哼，作为失败者，你们俩倒是适合凑一对儿的。当然，等你和罗峰比赛的时候，我会给他加油的。哼，除非他进决赛，才有资格做我的对手。你们之间的游戏不想参加？珍妮特师姐，这个游戏我很愿意参加。滚开！你要沉下心来。坎迪斯一路走来未尝败绩，而我却赢得磕磕绊绊。我必须尽快修炼提升，才能弥补我和他之间的差距。罗峰，欲速则不达。这2个月里，你身法、刀法和身体素质虽有进步，但坎迪斯的拳力至少有初级战神级的水准，对你有力量上的绝对压制。那我用精神念力的话，你的精神念力多用于猎杀怪兽，对人作战缺少经验，一旦被近身就危险了。不过，有一个方法可以弥补力量差距。什么方法？将9重雷刀突破至第4重，只是要在1个月内实现，很难。如果突破至第4重，法力等级会从2.8倍提升至3.5倍，的确是弥补差距的最好办法。时间紧迫，只有边实战边突破了。加油，加油！
虽然站在极限武馆的角度，很希望罗峰获胜，但坎迪斯从各方面确实优势明显。精英学院中都是万里挑一的王牌，这两人可以算是天才对天才。常规的数据预测对天才而言，恐怕就不是唯一的衡量标准了。哎，罗峰怎么样了？他的9重雷刀第4重依旧没有突破迹象。不过我建议他仔细想想前3重突破时的相似之处，希望能对他有所帮助。相似之处究竟是什么？陷入止水是9重雷刀突破的前提，而面临生死威胁时能激发出更多的潜力。或许明天的战斗正是我最佳的突破机会。你要对挑战师的系统动手脚？我的黑客团队能短时间入侵你们的安全系统，只要将痛觉数值适当调高，就能干扰现实中罗峰的神经系统，让他无法正常行动，你就能赢下比赛了。姑妈，区区罗峰还不值得大费周章，您就安心在家等好消息吧。我相信你的实力，可我不仅希望你能拿下名额，还需要你趁此机会替阿威报仇。生死历练在选拔赛结束后就开始了，到时候您有的是机会报仇。可这次的选拔赛是我向家族证明自己实力的机会，我绝不允许任何人破坏。坎迪斯，我这么做就是为了确保你能拿下名额，顺利保住你第1继承人的位置。如果您真的支持我作为家族第1继承人，就应该相信我能够有足够实力，堂堂正正地赢下比赛。姑妈，您非常关心我，希望把一切都为我安排好，就像您为表弟李威所做的一样。但是姑妈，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可能就是导致他遇害的原因？你什么意思？因为是您让他以为自己的实力和他获得的地位一样强。闭嘴！在和阿威有关的事情上，我绝不允许你反抗我。至于吗？罗峰都没你紧张呢。毕竟是决赛嘛。哎，虽然罗峰一路拼杀过来了，但新老学员的差距毕竟摆在那里。这一战，凯蒂斯赢面更大，估计有7成，罗峰最多3成。哎，我看不见得。不见得。他之前还打不过赵若，怎么赢啊？威廉，你真是越来越像他的狗腿子了。你，距比赛开始还有5分钟。坎迪斯这小子，明明在权力场上厮杀，这种时候倒想起什么武者尊严来了。哼，没关系。黑客团队正在识别加载了罗峰数据的设备，很快就能完工。战斗开始。
罗峰此前都是在内心专注、没有杂念的情况下领悟的，以他目前的状态，有望透风。这是罗峰在用精神念力控制腿部战甲贴在大楼上，寻找攻击角度。坎迪斯站在垂直立面，却如履平地，几乎看不到重力的影响。纯熟的完美级身法能最大化利用周边环境，只要在交手间隙对墙体表面稍加用力，就能像附着在墙上一样不易坠落。不仅是借助墙力，他甚至在借助罗峰的身体来调整自身重心。开始侵入。糟了，成了！不对劲。本来罗峰严防死守，我一时无法拿下，直到刚才，他身体出现了不自然的停顿，才被我斩去左臂。难道说，数值篡改的生效时间只有30秒，快动手！快呀！罗峰。他在等罗峰。他猜到我们动手脚了，在等有效时间过去。在维护武者尊严这一点上，他倒是和以前一样固执。你不用把左手收起来，别多想。看着你单手挥刀的狼狈样子，用双手会影响我发挥。不用把左手收起来。
别多想，看着你单手挥刀的狼狈样子，用双手会影响我发挥。他想通过控制这些碎片限制坎迪斯的行动，没那么简单。两人周围的零件碎片都成为双方影响对方的工具。罗峰攻势连绵，而坎迪斯每次移动都能最大幅度利用碎片的互相碰撞，反制对方。无数雨滴砸向水面，泛起的波纹相冲抵消，而仅有一颗雨滴落入平静水面，波纹却能扩散至水面尽头。原来如此。如果把人体比作水面，那发出安静，就像泛起波纹。要是全身不分轻重，同时发力，势必会减弱爆发力。而唯有将暗劲凝聚于丹田发出，才能将爆发力提升至极致。结束了。调动我全身的力量，聚于一点。九重雷刀，四重。他竟然在最后时刻突破，赢了我。挑战，罗峰胜。都怪坎迪斯没把握机会，非但没有赢，还让罗峰突破了。坎迪斯，这场战斗我打得很痛快，在我碰到的对手里，你是第一个让我由衷佩服的。我并不需要你的认可，奖励是你的了。接下来的生死冒险，可不要指望还有人手下留情。小心啊！你看到消息了吗？
哥哥算是佩服你的眼光了。现在全世界都在谈论罗峰，爷爷也在重新考虑与波莱纳斯家族的联姻。罗峰，谢谢你让我有勇气面对家族的压力，顺利度过危机。但这次南澳大陆之行，我无法替你分担风险。这是我亲手为你制作的平安符，希望它能保你平安。许昕，你放心，我绝不会没准备就去冒险的。罗峰学员，恭喜您在超新星选拔赛中胜出，您将获得九系作战服、兵器全套、任意秘籍1套和价值800亿的龙血1份，请选择您的奖品。9重雷刀秘籍终于集齐了。对了，这10柄9系飞刀，其中2柄换成 SS 级，我可以汇款过去买下这2柄。精英训练营可为优胜者进行装备升级，限额10亿，2柄 SS 级飞刀全价8亿，可作为附赠奖励，您无需支付。奖品预计1小时内送到精英训练营正门口。这么快？嗨，罗峰，嗨，嗨。应该就是他了。身份确认，请登机。姜老师，杨老师，没想到这事还要麻烦你们。高价值的物品都会由总部指派人选进行押送，这一次的巨额奖励，这一点排场还是要的。从我带你来训练营报道，也就过去了5个月，但这段时间里，真的发生了不少事儿。罗峰，这份奖励能给予你极大助力。接下来的南澳大陆之行危机四伏，务必注意安全。是。罗峰一开始还不能在我手下过3周，成天追问我刀法的事。不过，他应该很快就不需要指导了。巨额奖励，龙血道士。以后不用再为秘籍花心思了。这就是龙血，光看外表，根本无法相信它价值800亿。有说明书，只要将龙血涂在身上任意部位，龙血就会自然渗透。我现在的身体素质是中级战将，使用龙血后，我至少能跨越2个级别。光闻味道，就感觉身体细胞活跃了起来。身体开始发热了，好像火烧一样。说明书上讲，过程会很痛苦。
享受斗等冥想，此人忍受力已经很强。没想到，晕过去了。这些就是龙血排出的废弃细胞和杂质吗？身体充满了力量，现在就去测试一下。哎，这两天训练强度挺大，累死了，真不是人练的。不依靠9重雷刀的发力方式，我之前的全力是25100公斤，现在能达到多少呢？63602公斤，比之前提升了2.5倍左右，这几乎是初等战神的最低线了。我要再猎杀2头领主级怪兽，完成实力认证，就能正式位列战神级强者的行列。我的身体素质已经迈入战神级，那我的精神念力……我的天，怎么做到的？这太厉害了！叫他来看看一下。真的太厉害了！最高22万公斤，罗峰完全突破了。罗峰飞刀的力量已堪比中等战神，再加上超10倍音速的速度，瞬间变向的攻击，即使高等战神也难以抵御。他已经是超越训练营所有学员的巅峰存在了。就算实力突破，他也活不了多久。训练营马上要组织学员去南澳大陆，我准备亲自出马。明月小区这边的部署，你替我多留意。放心，他家人又跑不掉，倒是你那里危险，我给你多安排些人手。这次我定将那罗峰挫骨扬灰。细胞完全打开了，身体能够吸收的宇宙能量超过了曾经100倍不止。这就是突破战神级身体的能力吗？力量已经巩固完毕。凭我现在的实力，即使未来有多少危险挡着我也有一战之力。没想到这次生死冒险前，馆主会来。我都等不及要见馆主了。别花痴了。你说什么？哎，释迦师兄，馆主到底是什么样的？馆主红，怎么说呢？神灵，神灵。神灵。我想不到其他形容词，
我见过其他超越战神，可与馆主比，就像星星对比太阳一样。你们俩还是多花心思在即将到来的南澳大陆之行上吧，那里可是和羊卓州大荒漠、南亚美利加阿玛宗并列的世界3大险地之一。哎呀，我知道，南澳大陆自大涅槃后就成了怪兽的天堂，再厉害的武者在那儿待1个月，不死也得蜕层皮。哎，罗峰，虽然你已经迈入战神级，但在那儿也不要掉以轻心。馆主来了。朱熹长老，你认识？不过，长老是超越战神在战神宫元老院的头衔。公开场合为表尊重，其他武者才以长老称呼。这次算精英训练营的内部见面会，在与馆主一同出面的场合，你称他为朱巡查使更合适。另一位是弗拉基米尔巡查使。这一波学员很不错。喂，馆主的眼神太强大了，我都喘不过气来了。馆主，这一波学员有些个好苗子。馆主在看我。你就是罗峰？是，馆主。馆主笑了。好强的精神念力！馆主能感应到我的精神念力。他是精神念师啊！怪不得实力增长那么快。你们是全世界年轻人中最精英的天才，你们的目标不是成为战神，而是成为超越战神的存在。我期盼你们当中有人能达到这一步。是。哇，太强了！馆主刚才散发的气场，简直就像天地的主宰。罗峰，走吧，馆主想单独见你。就我吗？你还愣着干什么？难道要让馆主等你？罗峰的精神念力是我所见精神念师中数一数二的，他的脑域阔度肯定很高，难怪短期内就领悟9重雷刀，修炼到第4重。坐。
罗峰，你的精神念力应该达到高等战神级界限了。在战神中，比你强的不多了。多谢馆主夸奖。罗峰，高速移动中，水面完全凝固静止，一旦停下，却似乎蕴含着惊涛骇浪。我对你的实力很放心，但你也要警惕你的仇人用阴险的手段对付你。馆主，您都知道了。超新星选拔决赛时，有人对挑战师的设备做了手脚，策划者很谨慎，线索追溯到黑客就断了。看来你得罪的人大有来头。馆主，不瞒您，我在江南基地市荒野区和李耀夫妇的儿子李威发生了矛盾，李威妄图杀我，我击败了他的保镖，将他们留在了荒野区自生自灭。原来是号称秃鹫毒蝎的李耀夫妇，我听过那一钱一悬赏，这就是你隐藏自己金神念师身份的原因。不过，看他们的动向，你的身份他们应该早就知道了。馆主，我不怕他们，只是我的家人。放心，你是我极限武馆重点培养的人，我保证你的家人不会有事。谢谢馆主。不过以李耀的个性，你与他们结仇在先，超新星大赛又压过波莱纳斯家族在后，这次南澳大陆之行，李耀肯定会加倍对付你。你们都是武者，我不便插手。李奥来南澳大陆，鹿死谁手还不一定。罗峰，我提醒你一句，李耀曾成功通过9号古文明遗迹的试炼，获得一套黑神套装。古文明遗迹试炼，馆主，那里究竟是什么地方？这处遗迹是未知文明用来选拔淘汰的试炼场，危险系数极高，只有战神才有资格进入，且致死率达70%以上。这么高？李耀能通过试炼，说明他实力极强，而黑神套装又能随心意形成防护战衣，甚至100%覆盖全身。你的飞刀根本射不穿。这里就是被称为3大兄弟之一的南澳大陆。大涅槃时期之前人口最多的地方，是在大陆东海岸东南部区域，但也正是因为临海的缘故，成为了大涅槃时期最早沦陷的地区之一。我翻阅了相关资料，如今的南澳大陆堪称世界上怪兽数量最惊人、最密集的区域。想必这是成为兄弟的主要原因吧？是的，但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在南澳大陆深处有着王级怪兽。王级怪兽，现在我们如果遇到，几乎就是必死，所以切记，千万别去招惹。来了，是怪兽吗？前方出现大批飞行怪兽。这是南澳大陆的欢迎仪式，走完了。允许开启激光炮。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激光炮？激光炮堪称死光，
是人类对抗怪兽的一大终极武器，威力十分强悍。这威力，哪怕是战神级强者也承受不了这样一击。小心点儿，轻拿轻放。这是我想尽办法弄来的，虽然不是最高级，但用它对付罗峰，绰绰有余。很好。喂，什么？哟，怎么了？韩夏国那边，我安排的人停止行动了。停止？是谁下的命令？维妮娜，伊萨多纳议长 ，HR 联盟议会的议长，为什么这个时候打电话过来？维妮娜，你听清楚，我绝不容许你们动罗峰的亲人，否则博莱纳斯家族就等着接受整个联盟的制裁吧。居然惊动了 HR 联盟议会，议长亲自打电话来禁止我们对付罗峰的亲人，否则我博莱纳斯家族将会遭到整个联盟的制裁。不可能！制裁博莱纳斯这样的核心家族，肯定要经过 HR 联盟议会的集体表决。他一句话还没有那么大的权力。议长能这么说，就表示他绝对有信心通过联盟议会实施这个决定。这世上能因为一句话就令整个 HR 联盟震荡的，恐怕只有红和雷神了。而愿意为罗峰出头的，就只有红。混蛋，走狗屎运的家伙！现在怎么办？罗峰的父母我们不能动了，不过红既然知道了我和罗峰的恩怨，却没有阻止我对付罗峰。哼！既然如此，罗峰，准备承受来自战神的怒火吧。李耀，我在南澳大陆等你。所有学员，请通过通讯手表记住现在位置的详细坐标。你们的任务是在南澳大陆中生活28天，28天后就在这个位置接所有的学员回红宁基地室。现在，你们的生死冒险正式开始。啊！快点，跟上，快！
罗峰，我们现在所处腹地，甚至都很难找得到城市，能找到一个小镇，都算运气不错了。在野外，一个人想休息都是麻烦事，一旦睡着了，说不定在睡梦中就被怪兽给吃掉。要不，你我二人组成小队，怎么样？你我和石江师兄搭档也算不错，可是这次南澳大陆之行，李耀肯定会加倍对付你。师兄，这次我在南澳大陆还有一些复杂的事情，所以只能单独一人。好，你自己小心。如果你有事情，随时联系我。罗峰，虽然上次是你获得了最终奖励，但这次生死冒险看的是猎杀怪兽的数量，论实战经验，我可是不会输的。行，等28天后回来就能见分晓了。师姐可要注意安全。28天后见。看来我还没来得及和罗峰打声招呼啊！本来想邀请他组队来着。你就别想了，连史江的邀请他都拒绝了呢。是吗？哎，石江师兄，你看，能不能给我一下罗峰的联系方式？我再去问问他。毕竟是凶险之地，即便不想组队，互相有个照应也总是好的。多谢，那我先走一步，跟我回见。我在欧罗巴的雇佣军兄弟不少，但当他们知道罗峰的身份后，都拒绝了我们的要求。实在抱歉，李耀，没能帮上什么忙。没事，只要你能来就行了。只要你有需要，我就一定会赶来。初次见面，里奥先生，我是艾萨克森，初级战神。我来参加任务的目的很简单，挣钱。无论那小子是什么身份，只要钱给够，我就来。你没有依附任何势力，能走到战神这一步，属实不易。不过令我感到最意外的还是北元刚，晋升中级战神后，你的实力又精进了不少。哈哈，过奖了。和大名鼎鼎的秃鹫里奥的实力比起来，我还差得远呢。不知道这个叫罗峰的人有何能耐，竟需要你亲自前去击杀。这箱子是激光炮。什么？李先生，你竟然连这玩意儿都用上了？那可是禁忌武器，地球联盟对偷运是绝对禁止的。非常时期，对付非常之人，就需要一些非常手段。哼，李先生有手段，佩服佩服。这武器可是用来对付王级怪兽的，不知道李先生有没有渠道弄一架过来？我出20倍成本价。20倍？对。李先生也知道，极东是岛国，本来防御就十分麻烦，海中怪兽的实力又尤为强大。大涅槃时期，面对他们的围攻，即便拼命战斗，也根本无法抵抗。国民只能想办法逃窜。所以李先生应该明白，激光炮对我们的重要性。拜托你了。我理解你的想法，说实话我也很想，但是不行，毕竟是禁忌武器，用完后还是要立刻放回去的。丢失时间太长，万一被查出来，到时候麻烦就大了。
维尼娜，我需要罗峰的定位追踪。我已经拜托韩夏学员王涛去要罗峰新的通讯手表号码，稍后我就会将位置发给你。很好。任务完成，轻轻松松。不如保险起见，我们跟着罗峰的方向出发，好随时汇报他的动态。这场行动我是不会参加的。这件事是最后一次。有，我相信你的实力，但我还是要提醒你，注意安全。放心吧，等我回来，这一次我一定会亲手为我们的儿子报仇。可惜，让那只银电蟒逃脱了。不愧是3大贤弟，怪兽数量众多，而且实力强悍。这大力魔猿已经是初级领主级，对付起来有些吃力。不过这一天下来，收获也不小。这座山脉当中最大的怪兽兽群就是猿猴族群了。今天的目标就是这猿猴族群的首领。的确没有人选择这条路线。这里是个不错的制高点，方便观测行动。这里的大力魔猿竟有4只，实力都是初等领主级。那具尸体竟是那只银电蟒，没想到我没刹车，竟然被他们捡了便宜。高等领主的金刚猿，看来他才是这里的首领。金刚猿本身力大无穷，正面作战绝非上策。而且在这种环境下，一旦让他逃跑，我肯定抓不住。机会只有一次，必须快速解决阵头。就等你出手的这一刻！这架势，他要准备逃跑。
去死吧！真够侥幸的，依着金刚猿的防御力，差一点他就逃掉了。这金刚猿，即便是高等战神，恐怕也没几个能轻易猎杀成功。这就是高等领主级的实力吗？想当年，我还只是个稚嫩的学生，而现在，我也成了那个可以独当一面的武者。石江师兄，在你走之后，王涛来问我要了你的通讯手表号码，我想得给你说一声，他跟坎迪斯交情不错，你自己小心一点。明白了，多谢师兄。看来他们是想通过电话号码来探查我的位置，可惜他们不知道，我现在佩戴的是极限武馆奖励的新手表，旧手表我留在了房间里，根本没有带出来。既然他们开始行动了，那就代表着战斗已不可避免。接下来，主动权必须掌握在我的手里。这不是还没到达预定位置吗？主动权必须掌握在我们手里。飞机目标过于明显，罗峰一旦发现，便会做好应对，呈现敌暗我明的态势。我们需在隐秘处着陆。我懂，你们有句话叫“小心驶得万年船”。飞机到达定位位置后，就开始组装激光炮，随时等候我的命令。出发！以飞行客机的速度，应该很快才对。来了。秃鹫里奥身边的3位应该都是战士，这里奥果真是有备而来。不过，怎么没看到鲁谢维尼娜呢？来了不少人嘛，还有不少箱子。秃鹫里奥，你来追杀我，我也得先去拜会拜会你。从山脚到他们所在的地方，大概有3里远。我整个人降低高度，通过精神念力贴地飞行，借着杂草掩护，朝那边靠近过去。他们应该发现不了，就这么办。我去对付里奥，估计半个小时都不需要。而这里是整片山脉最高的位置，周边的怪兽刚才又被我清理了不少，短时间内应该不会有怪兽进这个据点。等我解决掉里奥，再回来拿背包。快点！
这秃鹫里药怎么战甲变了？这一定就是黑神套装了，跟总管若红描述的一模一样。而黑神套装又能随心意形成防护战衣，甚至100%覆盖全身。你的飞刀根本射不穿。这秃鹫里药真够小心，里面是黑神套装，身上还穿着作战服。这作战服不是 SS 级的，也是9系的作战服。现在想要上他还真难，更别说杀了。李瑶，你逼人太甚，我也绝不客气。既然你敢露出脸，那我就趁你不注意，用飞刀直接贯穿你。飞刀距离他越近，攻击起来他就越是措手不及。绕，走这边，别去惹前面那群怪兽。他们竟然绕到那边，以秃鹫等人的实力，当然不惧怕这些怪兽，但他们选择绕道走，恐怕是不想弄出动静，被我发现。我的飞刀在100米内才能保持最强威力。现在我和他们的距离已经超过了100米，必须得再靠近点。动手！李耀，怎么可能？我就不信了。什么？啊？能完全无视战神级别攻击，这就是黑神套装。给我上！战神级精神念师不过如此。萨克森，死吧！避不开了。你要这一击至少有100万攻击。元刚，上！是。现身吧！哼，竟能完全收敛气息，不愧是忍者雇佣军军团排名第1的暗影军团。哼哼，韩夏国的天才战神，今天要死在我手上！好诡异的身法，完全捕捉不到他们的行动轨迹。
竟然用精神念力控制巨石，挡下了攻击。身法快到这种程度，罗峰，慢，他必须接我这一刀。罗峰，能死在这招下，是你的荣幸。九重雷刀，第4重。放马过来吧！黑神套中的防御居然到这种程度！往哪里逃？这是我为你亲手制作的平安符，希望它能保你平安。黑神套装坚不可破，这样消耗下去没有胜算，我绝对不能死在这里。混蛋！还好，
没断掉。这秃鹫里奥的速度、攻击、防御都比我强。更可怕的是他那黑神套装，竟然还能让手臂伸长。刚才若不是我逃得快，恐怕就死在那里了。下次跟着里奥战斗，一定要保持超过20米的距离。不过，我刚才也伤了他们那么多人，里奥短时间内应该不会招来。我得赶紧恢复体力才行。里奥，这罗峰怎么这么强啊？根本不像你情报上说的。你给我闭嘴！这秃鹫果真是凶残至极，确实是废物。我当初怎么愿意来赚他的钱？没想到这罗峰竟然已经成长到这么强了。如果不是有黑神套装，恐怕我都没把握击败他。而且他知道我这黑神套装的厉害，下次就不会轻易让我近身了。不过，只要继续追杀他，再逼他升空，一旦被激光炮瞄准，他必死无疑。克莱恩，你带的专业小组死伤怎么样？我们小组连我一共9人，刚才死去2人，伤2人。能不能组装好激光炮，并且进行操作？我们7人合力能成，只是刚才说，刚才那个精神念石攻击的时候，周围不少人慌忙逃窜，有人不小心撞翻了箱子，还有一个箱子被乱飞的一柄飞刀切割穿透了。什么？快，给我打开那个箱子！是。混蛋！混蛋！要是激光炮损毁无法组装，那我们这些人的下场恐怕只有死路一条。上帝保佑，上帝保佑！是能源，李先生，我们的运气实在是太好了。此次被损毁的是2个能源单位，可是还有1个能源单位完好。也就是说，这激光炮能够发动1次最高频率攻击，次一级可以发动3次。幸好是能源，次一级攻击能有3次也算不错了。这3次攻击，每次都能轻易灭掉最强的战神、最强的领主级怪兽。立刻组装。是。罗峰死在激光炮下，你也足以自豪了。这里奥也真够狠的，为了对付罗峰，竟然直接把激光炮弄出来了。这么多年，我还没在基地室外见过激光炮。布莱纳斯家族长期从事非法军火买卖，走私卖出的核弹和激光炮不少，是时候教训这帮发横财的家伙了。都认真点儿，不要再出什么差错了。李先生，激光炮全部组装完毕。目标锁定完成了吗？罗峰在距离我们3公里处的山脉里，但因为人类体积太小，雷达只能够勉强发现它。一旦距离再远，就很难锁定了。哼，
那现在能击杀他吗？不能。目标现在在山脉内部，可山体足足有超过3万米厚度的岩石，激光在射中目标之前，威力肯定已经损耗殆尽了。不过，只要他从山脉中冒头，或者只要阻碍的岩石厚度在10米内，就能击杀他。很好，给我锁定罗峰，我就不信了，你这小子的阴险，肯定会使用望远镜偷看我这儿。一旦目标处于可射杀状态，直接将其击杀。是。龙血效果果然好，刚刚一修炼，把先前没能吸收的能量都融入了体内，这手臂应该很快就好了。我去看看李瑶他们在干什么。动了，那罗峰动了。什么时候可以发射？还要等等。罗峰还在山体的掩护之下，等罗峰走到前方开阔地，或者冒头观察的时候，便可一举击杀。不知道这时候他们是否处于戒备状态？如果有机会，得再狠狠教训李瑶他们一通。他们好像还带着不少箱子过来，而且搬动箱子的时候还那么小心，肯定是重要的东西，到时候一并毁掉。不对，不远万里过来追杀，李瑶不可能带没用的箱子。精神念石只要飞起来，李瑶就算再厉害也杀不了。人类中对战神级精神念石有威胁的武器，只有核武器和激光炮。从变形性来看，那箱子里装的恐怕就是激光炮了。他怎么往回走了？难道这小子发现激光炮了？可怕，差一点被瞄准了。幸好有这大山阻挡，他们现在暂时没办法。眼下我绝不能冒头，现在只有逃，逃得远远的。激光炮虽然是光速攻击，但是有距离限制。拉开一定距离后，他就根本无法发现我。接下来就是去哪儿的问题了。距这里大概3公里的地方有一条河，水能折射光，而激光炮轰在河流上，一是蒸发大量气体，二是产生折射，这些都会导致能量衰减，所以那里就是我的生路。这片水域为什么是灰色的？没有任何地质地形数据，这是非常奇怪的情况。先进入大湖深处，脱离激光炮的威胁范围，是当务之急。他向南边跑了，不能让他跑掉，立刻击杀。是。李耀先生，远处一架极限武馆的战机正高速接近。该死！没想到这么快就被极限武馆发现了。怎么办？
詹姆斯，你留下挡住极限武馆的人，去追罗峰。詹姆斯先生，那我们别轻举妄动。这2位极限武馆的来头不小，一个是总部的特派员杨辉，另一个是5大巡查使之一的弗拉基米尔，他的实力达到了超越战胜级，我们得罪不起。詹姆斯，怎么只有你一个？里奥人呢？这个，地球联盟禁止人类使用激光炮对付人类自身。奉总馆主的命令，这架激光炮我们会将它带走，请各位配合。什么？这是我们波莱纳斯将……你有异议？我们没有。请你们收起来。快，把激光炮拆下来，装进箱子里。告诉里奥，很快他就要为他的愚蠢付出代价。够狠！杨辉的实力稍逊，但不足为惧。可那个弗拉基米尔，我曾在虚拟空间里败给他2次。以这罗峰的天才实力，极限武馆肯定看中。恐怕这次极限武馆也是通过卫星探查，监视着罗峰这里的动静。你看着，我会让你后悔这个决定。只要进入水中，能在很大程度上摆脱激光炮的威胁。不过，只要仍会使用追踪定位手段追上我，那我就躲到更深的位置，看你的定位手段还能否奏效。这里罗峰定位有问题，你那边的雷达有没有探测到罗峰位置？李先生，那罗峰刚才沿着河流迅速朝南方前进，现在距离太远，雷达根本发现不了罗峰。什么？发现不了了？你要罗峰电话号码干什么？快，别废话！要，你别乱来。你要想确认罗峰位置，还得通过我这儿。你的随身通讯设备虽然有简易的追踪定位功能，但缺少反追踪技术。你确认罗峰位置的同时，他
他也同样能发现你的位置。那你这边还要多久？罗峰的信号变得非常微弱，根据地形推测，他很有可能躲入了水下。我让工作人员使用抗干扰性强的信号追踪方法重新定位，很快就能把位置信息发给你。好，快点！夫人，位置坐标确认。直接传送给先生。这条河流才10余米宽，就算有怪兽，一般也不强。真正强大的水类怪兽会在大的湖泽或者海域中。归根结底，我最主要的威胁不是怪兽。远处有东西在迅速靠近，看来李耀还能追踪到我。我最高速度能达到500米每秒，但李耀作为高级战士，肯定略高于我。我迟早会被追上。当初就是因为手表的号码泄露，让李耀追踪到了我。看来只有彻底关闭通讯手表了。想找到我，抱歉了。信号怎么又消失了？快点给我搜索！坐标呢？我问你，坐标呢？我还想知道呢。但罗峰的通讯手表失去信号，所以找不到罗峰位置。可能罗峰已经让手表断电了。找不到了。耀，你还在吗？我万里迢迢从欧罗巴带人马赶过来，一来就被杀得人仰马翻。哼，现在连确认罗峰的位置都办不到。通讯手表关闭，李耀失去了追踪位置的手段。我也可以不用藏在水底了。周围的雾气越来越浓，这里应该就是之前在地图上没有任何地质数据的灰色区域了。以目前人类的勘探能力，居然会有这样的未知地区，非常罕见。我得加倍小心才行。滚开！超高压电流，怎么回事？全都是一场空，一场空啊！可恶！我唯一的儿子死了，罗峰，你休想活着！我就算抽干这条河，也要把你找出来。我李耀绝对不放弃。超高压电流，怎么回事？强大的放电类水族怪兽，特别是联手放电，甚至能将强大战神瞬间电晕。老天，差点就栽在这儿了。
我得小心点，离水面远些。啊！怎么回事？好强的怪兽，就连我的 SS 级飞刀也只能勉强擦破了它表层的皮肉。这不是银电蟒的声音，湖面下还有怪兽。这强大的吞噬漩涡是那头怪兽的杰作。陆上怪兽种类超万种，但也只是水族怪兽种类的零头。至今人类所知的水族里，从没听说过叫声如婴儿啼哭、吞噬力如此惊人的怪兽。就算是里奥，也不可能轻易从他手里脱身。继续前进，我倒要看看这湖泊到底有多怪异。罗峰，你躲吧，躲得过初一，躲不过15。有座湖心岛，这岛上的雾比湖面上还要浓，真是座彻头彻尾的雾岛。这岛屿怎么这么安静？不对劲，我从没觉得那么心悸过。湖泊被强大的水族怪兽占据，而湖心岛却感应不到一头怪兽。这湖泊诡异，岛屿也诡异。里奥如果知道我的位置，一定会不顾一切地赶过来。他虽然强大，但是无法飞行，只能渡过湖泊。而这湖泊里到处都是强大的水族怪兽，要想活着过来，难度也极大。里奥，你也该来了。罗峰的坐标。要，罗峰的坐标你收到了吧？你确定是他？你是怎么得到坐标的？那罗峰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又开启了通讯手表。我担心这是他的陷阱，想引你过去。陷阱？我有黑神套装傍身，只有超越战神才能伤我。罗峰，哼，他能有什么手段？挂了。还有120公里，罗峰，希望你在那儿。这罗峰还真会躲，竟特地选了一个满是雾气的湖泊岛屿。好可怕的力量！单单这一抽，绝对有领主级实力。这湖泊中竟然有这么强大的水族怪兽！幸好我这黑神套装是完全阻电的，
李瑶还没过来，是死在湖里了吗？他有黑神套装，估计很难被杀死。可如果被水族怪兽困在湖底，被活活憋死，也大有可能。心悸的感觉淡了不少。我现在的实力，算上精神念力，已经接近高等战神，足以应对大部分危机。去岛屿深处看看。怎么回事？这头领主级水兽居然突然退走了，没有继续追击。他是在害怕什么？难道这座岛上有什么东西让他不敢靠近？幸亏黑神套装能随意变换形态助我逃脱，否则10条命都不够死的。贝妮娜，给我重新确认罗峰的位置。暂时在这里休整一会儿。哥，你在南澳大陆怎么样？放心，我现在很安全。安全就好。我在网上查南澳大陆的资料，没想到那里的怪兽竟然那么危险。哥，你一定要小心。放心，那些怪兽，割杀它们就跟砍瓜切菜一样，你们就别担心了。倒是你，最近跟小南处的怎么样？还成，就是没法见面。哥，你知道的，其实小南比我的压力更大。别急，阿华，今年年底前我就能带一份生命之水回去，到时候你就能站起来了。我能站起来了？可是哥，你不是说生命之水很难弄到？阿华，你放心，这事儿尽管交给我，我一定会让你站起来的。到时候你就和小南一起手牵手走到他父母面前。谢谢哥。奇怪，我都深入岛屿2、3里地了，依旧没有怪兽的痕迹。而且南澳大陆正值冬末，可岛屿的树木花草却如春夏时那般茂盛。怪兽，居然是植物系怪兽！这么硬，2把不够，那就尝尝6把。哼！食人花，全世界的植物型怪兽只有食人花1种，而且全部在南亚美利加，这里怎么会有怪石？啊！
柳树，长得可真壮观呢。1、2、3，一共9棵柳树。这最细的一棵直径大概有1米，那最粗的看起来至少也有3米。什么玩意儿？这些柳枝每一根的韧度，恐怕都能抵挡高等战将级武者的怒劈了。啊！不好！那淡金色柳枝比这些普通柳枝坚硬数倍，我割断一根就那么艰难。一旦被包裹住，被围剿了，真够狼狈的。我算是知道这雾岛为什么没有飞禽走兽类怪兽生存了。这儿简直是植物系怪兽的地盘。这个消息应该会让全世界都震惊吧。通讯手表在战斗中受损了，只能标记大概位置。可恶！啊？难道说？已经下午3点了，再去上面看看。我得搞清楚那几棵柳树究竟是怎么回事。不能按月亮范围，得远离柳树的攻击范围。人生是理由。才打来，有没有受伤？还有罗峰这小子。别急，我想到个办法，不仅能尽快找到罗峰，还能发一笔横财。有什么横财能和找罗峰相提并论？我现在在一个雾岛上，仅凭我一人，
短短片刻就发现了超过12个草木之灵。草木之灵？什么？超过了12个？这座悟道非常奇特，没有任何怪兽，但草木之灵的数量十分可观。光是柳树类草木之灵，我就发现了9颗。在战神宫流传的十分名贵的千年柳木心，就是柳树类草木之灵的核心。原来这些被称为超级柳树的草木之灵，已经拥有了自我意识。树龄达到1000年的超级柳树，都能长到直径1米左右，其千年柳木心对身体素质的提升更甚于龙血。那颗直径3米的，我估计，我眼前这棵直径超过3米的，应该是万年柳树。万年柳木心的奇效，我很可能突破，成为超越战神的存在。天哪！8颗千年柳木心，1颗万年柳木心，如果能全部拿下，那我们的地位必将撼动整个战神体系。可惜我不是这棵柳树王的对手，需要外援。你的意思是，通知家族那边？我在雾岛上肯定还有其他草木之灵，甚至有比万年柳树更强的草木之灵存在。光靠我们吃不下，不如以一部分草木之灵作为交换，动用家族的力量，展开对罗峰的搜索。原来如此。最好是通知那些拥有黑神套装的强者或强大的精神意识，到时候我看罗峰还能往哪里逃。这里是地底深处的岩层，暂时还安全。我得赶紧通知极限武馆。不对，极限武馆总部在红宁基地市，比波莱纳斯总部更靠近南澳。我现在通知的话，极限武馆的人肯定会先到。如果极限武馆先到，李瑶肯定不得不离开，那我就没机会在这雾岛跟他做个了结了。以李瑶的阴险作风，以后就很难有机会跟他正面对决了。相反，爸妈阿华他们就有被报复的可能。我要等2小时，2小时后再通知，让极限武馆的人比波莱纳斯后到，届时双方争锋，我才有机会永久解除李瑶这个后患。阿特兰，我的孩子，这次要请你出马了。伯父，得知你发送来的消息，我第一时间就将我的2位好友一起带来。我旁边这位，就是在全世界名气都极大的血影一番。至于这位，也是我的好友，巨熊开塔。麻烦2位了，卡特兰，还需要其他人吗？族内不必，其他人去是送死，连秃鹫里奥在那雾岛上都没有实力弄到草木之灵，这一趟的危险程度可想而知。家族内供养的战神，以及族内本身的战神，都不够资格。伯父，事不宜迟，我得到你消息到现在带人过来，已经过了12分钟，我马上就出发前往南澳大陆。
我在这里等你的好消息。族长，卡特兰只是带他的2个兄弟一起去，那么这样一来，他们在雾岛当中获得多少草木之灵，我们族内根本就不知道。是啊，到时候卡特兰恐怕会自己吞没很多，只是将部分给族内而已。贪墨，卡特兰是我波莱纳斯家族最优秀的孩子，他的实力越强，就是我波莱纳斯家族越强。他如果想要当族长，3年前他就能当族长了。幻魔卡特兰，他是极限武馆和雷电武馆竞相拉拢的绝对强者。我们波莱纳斯家族能在 HR 联盟内享有如此地位，很大程度上都是靠他。记住，对卡特兰不要有防备之心，伤害一个强者的尊严，将会带来可怕的灾难。馆主竟然将你也派过来，看来是很重视这岛屿啊。你说这罗峰运气真是好得过分，不久前刚赢下龙血奖励，这么快又抽中大奖了。按照极限武馆内部分配规则，发现无主重宝并传回消息，已经确认发现者可得到10%的份额。对罗峰来说，至少1颗千年柳木心是没跑了。我们俩负责开采和应对可能发生的战斗，可以获得30%的份额。如果你能独自应对，我并不介意把我的份额送给你。你不要？我不在乎。若非必要，我不会出手。而我一旦出手，那这30%的份额，你我就要平分了。若真需要你出手，那局面一定很糟糕了。波莱纳斯家族的人到了。必须将精神念力控制到最小幅度，被他们感应到就糟了。卡特兰，前面就是9颗柳树类草木之灵。草木之灵攻击力一般不强，里奥，你怎么会对付不了他？看样子，这个人的实力最强。对付？那柳树王可是直径达到3米，当年孕育着千年柳木心的柳树类草木之灵，直径也才1米。这柳树王可比那颗厉害多了。特别是它的一根根淡金色柳枝条，每一根都非常坚韧，一旦被重重捆缚住，就是我也必死无疑。他也是精神验尸。
对付柳树王，就他们4个。那9棵柳树最核心的一棵，也是最粗的一棵柳树王是最厉害的，而且它的淡金色柳枝条是足以覆盖周围其他柳树的，所以我想要攻击其他柳树也是没有办法。很强，而且每一根柳条都有200-300米长，足以渗透地底保护根系。要弄死它的根部，比砍断它主干还要难。你准备怎么办？柳树王交给我，你们3人从外围进攻旁边的其他柳树。记住，你们保住自己安全最重要。等到柳树王被我完全牵制住时，你们再全力砍掉其他柳树。好强大的精神念力，居然能够控制14把飞剑。开始。竟然3个人拥有黑神逃跑。费尽力气才斩断一根柳条，他居然……他手持匕首的威力确实很强，但用精神念力控制的匕首却弱了很多。莫非他的精神念力并不比我高多少？好可怕的转子力，精神念力还能这么用？我已暂时压制住柳树王，全力攻击其他柳树。是。千年柳木心，机会稍纵即逝，我必须出手了。回来！有，这人是谁？仇家！一个战神级的敌人也在岛上，而且还是精神念师。之前为什么没说？千年永无心。卡特兰实力很强，我还是到地底深一点比较好。差不多地底3000米了。有，这人是谁？仇家！一个战神级的敌人也在岛上，而且还是精神念师。之前为什么没说？是罗峰，我以为他已经死在湖底怪兽手上了，所以就……
罗峰，精英训练营的那个罗峰。是的，卡特兰，你也是精神念师，我们现在去追，应该还能抓住他。不对，罗峰这名字我有印象，他是极限武馆的人。对呀，怎么了？你是说他敢露面强抢草木之灵，说明他肯定也叫帮手了。极限武馆的人很快会到，别管那小子，抓紧时间采集草木之灵才是正事儿。要在极限武馆赶来前撤离。为何这地底深处竟然还有一条暗河，而且水流汹涌，很不寻常。这里气味不太难闻，沿岸也没有动物残骸，再加上水流汹涌，似乎暗河里没有水族怪兽，只是不知道暗河通往哪里。先不管了，现在千年柳木心更重要。我小心一点，就算有怪兽，也别惊动他们。千年柳木心，按照规定，我应该立即上报极限武馆，但是李瑶他们很可能追上来。那个黑袍男更是战神级精神念师，如果被他发现这里，不仅千年柳木心会被夺走，我自己更是必死无疑。也许现在服下他变强，才是最佳选择。或许他能助我成为战神巅峰，超越战神的存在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是精英训练营罗峰。有什么事吗？我想问问，千年柳木心该怎么使用？请稍等。千年柳木心表层晶体外壳坚韧无比，内层液体才是精髓。使用方法就是刺破外壳，口服精髓。服用过程中会非常舒服。根据跃升实力多少，这蜕变过程时间长短不一。好，谢谢。还有事情吗？啊，没有了，谢谢先生。先生，太好了，现在我的实力跟拥有黑神套装的李耀相比，还差上一丝。自从当年天价悬赏之后，我从来不敢有一丝松懈。但使用千年柳木心之后，图救毒仙，以后不是我担心害怕你们，而是你们害怕我了。来吧。好舒爽，感觉全身筋骨皮肉都在颤动。我能感觉到身体素质在提升。精神念力也跟着身体素质承受极限在疯狂提升。身体素质和精神念力仍在暴涨。暗金色圆球，碎。这次蜕变只用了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前，卡特兰等人还比我强，可是现在，我随意一拳都敢上过去全力爆发。现在我的身体素质
最起码是中等战神。那一夜的觉醒，我成为了精神念师。这一次，我100%确定你是战神巅峰的精神念师。之前我一直担心，暗金色圆球会支持我到什么时候。很多精神念师支持到高等战将或者初等战神时，就停止提升，耗光潜伏的能量。而现在，我拥有了无尽的识海，我的精神念力仿佛银河，无穷无尽，强大，无比强大的感觉。顺便也跟你要了解一下承认，主人。半个小时，他们4人还没将9棵柳树全部砍掉，那么大致能估算出他们的实力。卡特兰的6根标枪实比匕首，卡在柳树王躯干内了，又被柳枝条卷住，很难抽出来。快，抓紧时间！砍掉这柳树王后，我们还要去夺其他草木之灵。实力大减，快！柳树王的攻击在逐渐变化，看上去快不行了。断了，全部断了！进攻躯干，砍他呀！海塔，过来帮忙！耗费了数10倍精力，终于成功了！快，找到万年柳木星！幸好能看到他们砍伐柳树王的一幕。既然极限武馆的人马还没到，那我就试试。快点找！有人！罗峰！
好久不见。哼，罗峰，你如果躲在地底，以你精神念师的能力，我也抓不到你。不过你竟敢来到地面上，真是愚蠢。难道你使用了千年柳木星，一下子成为高等战神巅峰精神念师？不可能，精神念师本来就非常少见，能一次性就提升到高等战神巅峰，整个地球屈指可数。谢谢你们帮忙砍掉柳树王，让我省掉很多事情。杀！罗峰！我们之间的仇怨就在此画上句点吧。虽然无法刺穿你的黑神套装，但现在我6柄飞刀的冲击力超过300万公斤。足够将你5脏6腑震碎。好强大的精神力！难道他已经是高等战神巅峰的精神念师？怎么可能？万年了无限。万年了无限。我的2次攻势都能被化解，黑神套装果然厉害。跳！每一击飞刀都宛如一座小山重若千钧，还有着惊人的穿透力。再这样下去，那真好借飞刀的力量拉开距离。我每柄飞刀蕴含的冲击力都超过50万公斤，6柄合力更能超过300万公斤，而力量球依旧在飞奔，丝毫不减速。要不是依靠
装极强的韧性，再通过皮膜传递分散冲击力的功能，我可能早就死了。又想故技重施，借助冲击力直线奔跑吗？这次无法得逞了。走啊！真是个老狐狸。如果有一张高材质的网就好了，就算杀不了他，也能把他捆住。只好请他出马了。刻意压低了声响，我都感应不到了。那边，原来是他们挖掘草木之灵的声响。走。看来也并非一无所获。对于有黑神套装的战神，我就想对着一个缩头乌龟无从下手。可毕竟这里有一个没有黑神套装的。他被追了。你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罗峰，我原本是去追里奥的，那家伙太狡猾，让我给追丢了。阴差阳错发现了你。哎，你不逃吗？罗峰，我的实力不如你，我认输。我愿意将我得到的草木之灵都给你。哼，很好。我知道你背包里有2个草木之灵，交出来。那我就先走了。以后到欧罗巴的时候，有事可以找我。下次在虚拟空间战神宫，我请你喝一杯。还挺热情。这里呀，藏得真谨慎，不发出一点声音，精神面里也找不到他。来了，跟他说，他一来，局势就不一样了。我们走。火焰绕身，凌空飞行，能同时拥有掌控自然元素和飞行能力的，只有超越战神的存在。二长老，你们发现的万年柳木心，就是被他拿走的。是的，长老，不只是万年柳木心，他还抢走了其他3个千年柳木心。小子，把柳木心乖乖交出来。草木之灵不是任何一个组织的私产，您觉得？我给过你机会的。
样能力加持，这下他死定了。巅峰的精神念力辅助下，我的速度比比李瑶快上不少，或许可以一搏。竟然打得有来有回，精神念力可以让他在空中的速度略快。但这种优势改变不了什么。妖的刘木心在这里。现在交出来，已经晚了呢。没想交出来，只是给你看看。我看你能逃到几时？二长老怎么追不上罗峰？超越战神级在地面奔跑速度极快，但在空中无处借力，导致强大的双腿爆发力无法发挥，所以飞行速度要比在地面上慢得多。极限武馆的战绩，是他。见过两位巡查使。罗峰，我们也算打过几次照面了。1年前你刚完成准武者考核的时候，我有和乌通提起你，当时我已注意到你拥有的精神力，而现在你的进步之快，再一次让我感到惊讶。朱巡查使，法尔长老，你
你刚才气势汹汹地追赶我们极限武馆的成员，他可是有得罪你的地方。都是这小子，抢走了本属于我们 HR 联盟的草木之灵。雾岛上的草木之灵归属权在你们，何以见得？朱熹，你可不要拉偏架。雾岛是我们先发现的，最早发现雾岛的人是我。法尔长老，你可以让卡特兰、里奥他们来对峙。如果是按谁先发现谁有开采权的规矩来，那就请容许我逐个对相关人员进行问询。你在一旁监督，开采权根据问询结果而定。你看怎么样？这雾岛是没有主人的，凭什么给你极限武馆？有本事大家去公平争夺，谁夺到的草木之灵就归谁。最后还是比谁拳头硬嘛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你我都不许参与，只让其他人争夺。你觉得够公平了吗？罗峰，你也待在这里。巡查使，他们有4名高等战神啊！好，一言为定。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搜寻其他的草木之灵。看你的了。到目前为止，草木之灵的归属情况如何？已发现的柳树类草木之灵中，有9个千年柳木心，1个万年柳木心，其中6个千年柳木心被他们夺得。我自己早先服用1个千年柳木心，夺得2个千年柳木心以及1个万年柳木心。这万年柳木心绝对不一般，可能比10个千年柳木心还重要。巡查使，依照 HR 联盟那边的意思，草木之灵还有很多，仅靠另一位巡查使和4名高等战神竞争，恐怕……他有足以匹敌4人的能力。